商用不动产转型呢，基本上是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由传统住宅开发商转到商用跟住宅并重，这个阶段的转型呢，基本上还是用开发导向思维来推动转型，是以售养租这么个转型。典型就是万达，其实还是卖房，卖了很多，然后就留下一点出租，这是一种以售养租的一个阶段性的一个转型模式。以前大家知道万达还有很多公司都是做开发的，开发住宅，现在呢说是做商用物业，但实际上这个商用物业是因为开发带来的现金流，然后能支撑留在一部分物业再去出租，实际上还是开发导向的一个转型，只不过产品上开始慢慢注重出租的物业。那么在早期这种模式跟住宅公司分不大清楚，早期万达在早前十年跟普通住宅公司也没太大区别，但这阶段有区别。早期我们看的时候就特别有意思，就相当于一个村生了个女孩，然后有两家起名字，都姓，这两家都是老万家的，一个是万科，一个是万达。万达起名字就叫秀英村花，就是起个女孩名字，住宅就住宅吧。但万达呢，看到这孩子有潜质，起了个名叫铁蛋儿。这干的事儿，脖子以下都一样，但是呢，名字起的不一样。那由于起了铁蛋儿这个名儿，就按男性方向发展，最后真成了有相当的男性功能，就是有肌肉、有力量，还能折腾。他其实早期的时候，脖子以下是一样的，脸有点不一样，但是名儿不一样。早期就是这样，现在真不一样了，生下来一看就不一样。那么现在这种模式我们叫做以售养租模式。以前呢，住宅是什么呢？纯粹售的模式，对吧？现在呢，是用卖住宅支持出租业务。举个例子，万达在青岛现在做了500万平米的什么影视产业基地，当然大家没细看哈，实际上产业才占多少呢？70万平米，剩下大部分是住宅，有一点商业，还是以售养租模式。如果住宅能卖得非常好，这些都能留下，如果卖得受阻，那这些出租就变成了。这个转型有很多公司转着转着就转不动了，因为前提是售啊，你的售的现金流能不能支持你租。我们每天也碰到这些问题，比如万通明年有3个万通中心交付使用，天津的、上海的、杭州的，这都没有卖的。你想，那我的售如果不够大，比如我住宅卖的不够多，我压力就挺大，对吧？住宅卖的足够多，这3个就待下来了。所以以售养租的模式是一个转型当中是依靠售来维持转型的。第一，看卖多少东西来决定你转多少。第二，比谁面积大，比谁开工面积大，比谁销售额大，比谁交房的面积大，这都是开发商思维。所以这个模式呢，大体上我们把它叫做转型的第一阶段，过渡模式。还有一种模式就转到以营运带动开发，你看这个转就转得大了，重点是营运了，不是开发了。也就是说变成了一个纯粹的商用不动产是什么呢？我先看到客户谁来租，租了以后呢，我知道产生的现金流和租金回报，按这样一个合约把它确定下来，然后我再去看我开发的成本，比如这个建这个房子要多少成本，我倒算的。所以前提是先把营运组织好，而不是先去看建房子。你比如以售养租模式，很大程度上是开始不知道租给谁，还是以售留下来。包括万达前十年，现在万达慢慢进步了，他就是说也有相当部分是以营运带动开发，先确定谁来租，然后我再开发。那么你大家知道，如果是转到以营运带动开发这个模式，转型到这个模式，风险就降低了。先有租户，先有下家，然后至于盖房子怎么样创造有价值的人造空间，刚才我们讲的这些招数你把它算清楚，最后做好就行了。那么营运带动开发这件事情
挑战的不是面积、规模，也不是钱多钱少，挑战的是营运的能力，也就是说，挑战的是你有一平米租金最高的能力。我能够做到一平米租金远远高于市场收入，那我有这能力，挑战这能力，挑战你有客户没有客户，挑战你能不能在一平米创造最大的租金或者卖最贵的房。怎么才能够有最大的租金呢？就是你能不能找到租户，或者是找到最多的人愿意进来。大家知道国贸一期、二期、三期，30年，你们谁能猜出国贸一共有多少面？这30年做了一件什么事儿，挣多少钱？国贸一期、二期、三期，30年，人家就做了3期，110万平米，少不少呢？干的活忒少，对吧？30年才做110万平米，我们今天在座的随便找个老板，一年都干100万平米。但咱挣钱少啊，你那模式是开发模式，他呢30年都在研究怎么营运这点物业，把一期弄得调理的啊，呼呼呼挣钱了，才做二期又调理这么多年，最后让租金回报，刚才我们讲的空气质量最好，人进来付最高的租金，现在写字楼租金国贸3期最高，然后再慢慢做3期。你看他每一个物业做的时候都是把营运放在前头，然后不在乎多少，慢慢营运提升每平米的效益。所以开发不多，为什么你干100万平米不值什么钱呢？对吧？这3栋我就告诉大家，如果估值现在2000亿，万科一年卖多少？卖2000亿，但公司不到1000亿市值。你看都干30年，第一，一个是做住宅，一个是做商用不动产。那我们来看商用不动产，国内做的也很多啊，对吧？万达做了这么多，现在上市披露的拥有几千万平米，但是顶不上这3栋楼，因为这3栋楼基本上没负债，这关键是，对吧？租金回报非常好，而且楼还不断的在升值。以售养租模式，说到底还是个开发，比面积、比规模、比销售额，这个东西呢，活干的很多，对吧？离事儿近，离是非近，离钱远，离过手的钱近，离口袋的钱远。这个营运为核心呢，它是事儿非常少，但是呢，钱一点不少。我举个例子，这个很有意思。92年、93年，敢在北京私人公司、民营公司盖大楼的不多，大概有4拨人，我们算一拨，啊，还有3拨人。这4个人当时几乎都是92、93年在北京三环、二环开始盖大楼，4个老板，然后呢，都做的。我们说商用不动产，我说的就是商用不动产。当时第一个楼大部分都是商用不动产，我们万通广场还是写字楼底下商业，然后富华大厦是吧，写字楼对吧，另外日坛，再个南银，就这4个楼。4个老板20年如果再相会啊，我们没有续过，我只是虚拟假定说在网上大家见面说什么。其中有2个老板进去了，出来了，又进去，又出来了。这显然挣多少钱就不知道了，反正是人生确实很不幸，大体上都是跟政商关系没搞好。啊，剩下俩一直在外边忙活的，最忙的是我，对吧？干了可能忒多事了，对吧？但是跟那个不忙活的，那个有一个是最不忙活的。我们俩是极端，最不忙的这个人呢，就是盖了一栋大厦，比如南银盖完了，这个老板现在大家很多人都不认识，这个老板在三元桥再没干第二个楼，在北京至少我没听说过有第二个。20年下来一直租着，他就以营运嘛，20年就营运。现在的租金我没有去问过他，但是估一下大概在2亿左右一年租金，
对吧？因为我们自己有大概面积是他三分之一的一个物业，在不远处，一年都收1亿多租金，我给他少估点，大概2亿，大概这个楼8万平米左右，你算一下，他的肯定现在贷款早就还完了，他也因为他不干了吧，他就把贷款慢慢还，他也不做什么事。这20年来，这个楼值多少钱呢？大概在100亿左右，这叫以营运为核心，他就做这么一件事儿，这就你的一步就转到这儿来了。他做第一个，他就慢慢这么做，就是这样待着。北京还有一个楼，那就比我们再晚，在长安街上还做过，也是做了就没卖，然后这人就跑美国去住着去了。20年以后回来，这楼一年收将近3亿租金，啥也不干。营运为核心，就营运。所以，如果我们说要转型做商用不动产，多数人选择的是过渡模式。但过渡模式呢，不是说不行，但是你得懂这个阶段，你很多以售养租，你在选择剩下来的这个出租的物业的时候，往往是被动选择，对吧？你因为要卖住宅嘛，就在住宅附近做了一些东西，是被动选择。而以营运带动开发，你发现它是主动选，它选择地方的时候不考虑住宅，只考虑营运的最后的绩效，所以价值可以做到最大。所以以售养租模式就是比较被动，比如我们也做了一个项目，以售养租的住宅是卖了，那个写字楼就在附近，但是出租就没有想象那么好。原因就是你当时是选地的时候，就不是从纯写字楼角度去选地，就我们刚开始讲的第一间的位置跟和住宅的位置和纯写字楼的位置两个事儿有时候是冲突的，但我们就为了以售养租嘛，这就把它合到一起。所以以售养租模式有两个风险，第一就是你剩下的物业在未来的纯商业不动产的竞争当中，在营运方面有时候不具有最大的优势。第二一个就是现金流还是非常依赖财务安排的模式，非常依赖开发销售。商用不动产呢，我们如果说大家要去做商用不动产，就面临着你转，你是一步到位转到以营运带动开发这个思维战略去选地选项目，还是迁就着以售养租。以售养租是个兼顾的模式啊，我们老开玩笑，就像大学生坐台，又兼顾上学业爱情，又兼顾挣钱，这玩意儿就很累。所以的话，在这两种里边，我们会看到呢有一些案例，我们来给大家具体呢讲一下他们的一些做法。一个是新鸿基，新鸿基就是以售养租这么转，转到今天新鸿基变成了租售并举的。在这个过程中，新鸿基花多少年？花了15年完成转型，现在营运带来的这种超级的一种物业带来的收入已经超过了销售的收入，就超过更大的收入是来自于租赁的收入，资产更有价值的资产。大家知道新鸿基品质非常好的一些大型物业。以售养租呢，其实有两个前提条件。第一个前提条件就你必须是在繁荣周期，也就是说是在住宅往上走的非常好的周期，以售养租是可以的，因为你售的大量的现金产生出来的现金来支持你租。但如果住宅这个周期也往下走了，以售养租模式你就没钱了，你也就面临了个问题。所以它由于依赖于售，所以经济周期往上的时候这个模式还行，经济周期往下的时候由于你销售不够好，你就这个停下来。新鸿基中间就拉过一次抽屉，新鸿基一开始转型的时候就是经济周期好的时候刚转两下，经济周期一下又不好了，夸又退回来，这是一个麻烦。第二个麻烦就是产品，刚才我讲的拧巴，因为你是要以售养租，基本上一开始都做社区性商业，基本上围绕着大型社区的商业办公，而不是做 CBD 核心区的商业。所以这样子的话就带来了一个问题，就这些产品出租的时候啊，效益不够好，租金回报率不够高。你比如你就在一个普通社区边上弄了个写字楼，你就不大容易有很好的，和在 CBD 里的写字楼的租金不能比，所以这个产品有时候会有点拧巴。这是这个模式新鸿基过去在转型时候碰到的麻烦。后来大概在10年以后，
新鸿基赶上下一波经济周期起来的时候，他也做了一个非常决断的一个改变，就是断然把这两件事分开，不搞以售养租，特别是从产品上分开，住宅就住宅，该卖卖该租租，至于留多少不管。然后呢，高级物业像国贸三期这样的物业就按这个游戏规则，以营运为核心，该找到哪儿做就找到哪儿做。所以他做了这样一个断然的一个改变，所以现在新鸿基的物业大家看到的都跟国贸一样，都是在最好的地方。同时他卖多少房咱们已经不关心了，对吧？这是新鸿基啊花了15年转的。李嘉诚也试图这么转，但李嘉诚花了20年转的不彻底。因为什么呢？在李嘉诚的做房地产的密码里呢，他长期呢是成本导向，这也是个求生之道。他们长江算账的方法都是2%，拿地只有别人价钱70%才拿，另外卖房子按市场价70%算账，别人卖1万我按7000算账，内部做模型都是按这个算，算下来大家知道77/49，也就是我按50%的成本，我降价按市场拦腰打一折断，我仍然不赔钱。这大哥是这么算账了，这么个算账的方法就导致了他在转型的时候他的速度就慢，他就是第一他都找的一些成本低的项目，然后呢他呢每次就配建的那点商用的不动产呢又不是太高级，所以他转到现在他只有30%是出租的，剩下还是在卖，所以他销售额会比较大，但是他出租的商用不动产这部分量不大。所以现在我们很少看到说李嘉诚是做房地产出身的，但是你在很多城市最核心的位置看不到李嘉诚的什么特别的作品。而他的住宅大家也知道他做，但是呢都知道不是最高档的，对吧？都是可以但不是最高档的，因为他成本导向。这种模式呢要在上升阶段才能做，比如说现在我们的住宅到了一个转折点，靠规模快速增长快速销售已经到了一个顶点了，再这样的模式呢受到挑战。因为我们的人均的 GDP 都超过$8000，大城市啊，新房和旧房的交易的比例都到了1:1，也就每天交易2套房有1套是二手房，在纽约5套房可能4套是二手房。再一个，人口的增长速度移动，像城市的增长人口移动的速度现在放缓。另外呢，人均的面积现在已经在城市里超过30平米，超过日本了。所以这些因素都会导致快速的住宅的快速发展，最快速的上升期慢慢结束了。结束以后你还用这个模式就遇到挑战，就是以售养租模式就受到挑战。所以的话在这样一个模式下，我们看到其实是个要有两件事你自己要做决定。第一，要赌时间长，你不能太短时间了。第二，要看周期要踩对，比如经济周期很好的时候你抓紧做一把。但是这件事呢对我们新钱来说呢是很困难，这我们属于新做生意是新钱。我因为老想国贸三期的事，因为我离那儿很近，万通中心离那儿大概50米100米，我就老想。后来我有一天跟永好啊我们聊天的时候，我说大哥差距在哪儿呢？我说就一个差距很清楚，他在那儿都能盖大楼的时候，我研究生还没毕业呢。说差距在这儿，努力折腾了20多年，我们在 CBD 里也就有10来万平米没卖的，对吧？他要是2000亿，我们也就是100亿，你看差距还是这么大。这个差距在起点上就有差距，当然还有一件事，我是说方法上有差距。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案例，看凯德是怎么做。凯德是新加坡最大的一个房地产的投资开发和营运机构，凯德一步就按照营运为核心来做财务安排，来安排他的项目，包括他的整个的布局。那么凯德呢，大家知道有这么多东西，他有商场公寓，另外呢有写字楼，同时也有点住宅。北京大家也知道有凯德茂，
雅士格还有来福士，在北京也很多。他怎么做这玩意儿呢？他就转型的时候，他一步就按照这个模式做。第一个就是以营运为核心来想这个事儿。因为雅士格他是个出租公寓，他收购了全球最大的一家当时出租公寓公司，而这家公司呢营运能力超强，而其他人呢，你比如做服务公寓，你没这个营运能力。另外呢，他整个来福士整个的运营和来福士的投资是两回事儿。他整个来福士的商业的运营，整个在凯德里他是个团队，然后投资是另外的一个团队，业主是另外一伙人，哎，他都分得很细，这就非常美国式的做法。就是一个购物中心，你把它拆开看，业主可能是一拨人，开发是一拨人，投资是一些人，另外呢营运又是一伙人。但是他抓的能力是因为他有营运能力，由于他有营运能力，他就按照营运的眼光选地点，把地点选好以后，他能算出回报率，然后根据这个他再去找钱。这个钱如果一波钱不够，可以找三波四波。凯德一般是四套资金，底层是买地的钱，买地完了以后就在建工程又有一个基金，在建工程基金把土地前面这个东西买了，让土地基金退出，然后在建工程就做，在建工程三年做完了，卖给一个孵化基金。孵化基金是什么？你这个基金买了一个物业，要招租磨合啊，运营啊，它得孵化期，孵化期大概三年，三年孵化以后把租金回报调到最合理的时候，通过raise再卖掉上市。你看它一点都不累。但我们说到商业模式上来说，凯德这个模式它就是一层一层的资金，但它龙头是营运能力，有了营运能力它来组织这些钱，然后呢，在这个过程中有一部分是放到上市公司的，有一部分是放给公共投资者。你比如买地，买地他做基金，凯德自己做 LP 占30%-40%，剩下钱都是人家的。然后退出的时候，在建工程基金他放一个30%-40% LP， 其他钱也是别人的。到最后孵化完了以后，他做一个决定，要么塞回他的上市公司，要么通过瑞子卖了套现。你看投资孵化退出，他这一套活就比我们前面以受养租模式复杂得多，但是呢属于美国模式在亚洲的一个变形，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在亚洲很成功的以营运，他转型9年就完成了，是很快的。原因当然他有两个很大的优势，一个呢他在转型过程中他是一个政府背景的公司，所以他在发基金的时候效率比较高，他可以放LP 放最大的 LP 30%-40%，然后的话迅速的把它做起来。另外一个呢，它等于国际化的视野和团队，在新加坡非常国际化，想这些问题啊就非常的用全球的经验来很快的去做。所以这两个模式呢改变的很大。所以营运为核心呢，就是你要有客户，要懂营运。那么在这个过程中，你比如说我们最近呢跟这个医疗健康产业发生很多关系，那么很多人都是说你是不是去看病啊，我怎么能会看病，我又不是医生，对吧？但是大家仔细想，在医疗健康今后有二十万亿的市场，这我们的政策已经说了二十万亿的市场，要多少房子呢？一个医院主要的成本房子占了一半左右，剩下大型设备，剩下是人工。所以如果我们能够很好的给这未来的健康医疗产业20万亿提供不动产服务，那我们等于有了很稳定的客人。而这些客人很特别，租金付的时间很长，15年以上，你租给美联臣做整形美容，他一租都10年15年以上，我租个写字楼才租1年到3年，那我宁愿要这10年以上的，对吧？第二一个，他们自身就刚才我讲的行为，他们老让人躺着，你比如整形美容都半躺，最后收入非常高，收入非常高，付租金就付得很好，我的租金就很高，所以我们要跟他们打交道。加上中国又比较特别，中国民间医疗和公办的医疗呢，一半一半，各分天下，各50%。
但民间医疗呢，50%的是多少呢？10000家医疗机构，10000家医疗机构当中，莆田人占了80%，8000家，而8000家来自于一个庄，一个庄来自于4个村，4个村有4大家族，4大家族上面有一带头大哥。很简单，这个体系要说复杂很复杂，要说简单它就是这样。那么这8000家每年需要增长扩张，都是需要跟房子有关。这就我们在这个上面如果有了营运能力，有了客户，我转型就很容易了。那么为什么他们发展的快呢？大家知道公办医院去年一年只增加60来家，为什么？大家想，他要到财政去申请钱，然后要成立基建办，然后开始找地，开始建房。这过程中基建办主任第一任抓起来了，第二任双规了，中间歇3年，第四任胆子小，少拿一点把它建好了，然后呢开始经营。你看光这过程漫长无比。但民营很简单，民营都跟俞敏洪似的，贴完广告就租房子，租了房子就开始挖老师，挖了老师就开始上课，就开始收钱，这就快啊。所以民营医院发展就这么快，对吧？大家现在看到让心挺起来，让脸亮起来，这些广告都是很招人的。然后呢整体上发展就非常快，他们就租啊，租的很简单，一个3甲医院10万平米，一个整形美容7000到10000平米，口腔3000平米，它都标准制式往前走。所以我们呢转型，假定你转型到，我是说以营运为核心来思考这个问题，那他是我们最好的客户啊。你要做房地产，假定有这些客户，对吧？我光给这些大哥做房子，他们租，那这不是挺好的，对吧？你要有这就叫营运能力，对吧？我知道找到最好的客户，能够这个行为还给带来最大的现金流，给最好的租金，那这就是我们要的。刚才我们讲了行为很重要啊，所以我们先得研究这行为啊。你不能租给公办医院啊，公办医院他不租啊，他有基建办呢，对吧？他不考虑赚不赚钱呢。另外一个呢，什么叫营运能力呢？比如我们在这一屋如果来5个人，说就这个空间怎么营运这个空间，5个人有5个故事。一个人来了说，哎呦这地方很大，搞个婚礼中心，对吧？然后弄一点煽情的地方，灯光啊音效啊，找几个主持人，这是一个玩法，他有一个租金。来了个人说不行，这个地方婚礼中心呢太僵硬，干脆我在这儿弄一个，把它隔成小办公室，对吧？又 SOHO 着又办公着，对吧？这也是一个故事。再有来了一个人来做个故事，搞餐厅，脚底上弄上滑轮，一边溜着冰一边送菜。上海有过这么大地方，全餐厅全是溜冰送菜的，保证菜不洒，这也牛逼啊。为什么不洒？碗比较大，汤比较少，但给你的感觉很牛逼，是不是？穿着这个衣服很酷，溜过来溜过去端着菜，哎，大家觉得好玩，这也是个故事。再有一个人来了说，哎，算改成酒店得了，这玩意儿浪费了，全改酒店。你看这都是营运的方法观念都不一样，但每一个人营运这个空间现金流不一样，利润不一样，回报不一样，然后来决定你去做这个房子的时候财务安排就不一样。所以我们整个来说呢，如果我们要去转型，就这么2种方法，一个是渐进式的转，一个是一步到位的转。渐进式的转呢有利有弊，看刚才讲的不同的周期。一步转呢也不那么容易，因为如果金融环境不够好不够发达，那我们就没办法去适应这个直接。你比如像凯德这种，它有很好的金融环境，如果我们没有，一步转就很困难。